就做哈。来，我们下一段精彩的课程要开始了哈，来，请就坐，请就坐。好，那个我们接下来这一段课程哈，邀请到的是桃园的奇，这个非常难得，这个是辗转透过姚老师的邀请啊。那今天是初见面，他在网络上也很活跃，而且对这方面的实务经验非常的丰富哦。所以大家待会，如果你是网管人员，你回去你觉得，如果你要推动未来，你有想要引进，你有什么疑问，现在都可以，等一下都可以谈。那如果你是纯粹做教学，那你可以参考一下，在这样的管理机制底下，你的教学可以有什么样的创新？好，这个可以去思考。那我们就不耽误时间，我们今天时间很紧凑哈。那我们再一次欢迎叶玉国叶老师哈，谢谢。好，谢谢霍老师哈，尤老师还有各位老师，那有幸今天可以见到各位哦。那我在开始讲之前啊，我这边有2个 QR code 跟2个就是简短的网址。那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投影片哈。那因为时间只有1个小时，我可能会讲的也许会稍微快一点。那如果有些地方没有去讲到的，那您可以在这边这个投影片可以回去做参考。蛮好记的。那这也是一个很好的，我觉得是一个蛮好用的一个功能，叫缩网址的服务哈。前面什么 GG 点 GG， 可以点到这触控的，对，太高档了。这是触控的，真的可以点，很厉害。好，那 GG 点 GG 嘛，后面是2016、1214，就今天的日期，加个 GEG。好，那这个网址应该非常好记。那老师，如果你也不用特别拍起来嘛，回去一想到说今天好像有个简报可以参考，那就把这个网址踢进去。好，前面 GG 点 GG， 然后日期，然后 GEG， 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轴嘛，GEG。那右边这个呢是照片今天的活动剪影。那如果各位老师您有手机要拿起来拍一拍，帮我拍照那也可以帮我传上去这是一个好棒。对，太棒了。这是我刚才进来之前嘛路上大家简单拍了一下。那这是也是一个 Google 很好用的一个功能那我不知道各位老师对于 Google 的服务大概了解的状况是怎样？我可以大概先问一下就是我们学校已经有在使用 Google 服务的，可不可以举个手？就学校的，哇，也过几乎应该是全部啦，对。好，那这是一定的嘛那就容我跟大家稍微分享不敢说讲师就是简单的分享。那这是一个很好用的功能，叫 Google 项目。那这个 Google 项目呢，它本身是个共享项目的功能那我也设定了一个网址，后面是2016、1214 photo 就是代表是今天的照片。所以当你想要回味一下今天的照片，你就可以打上这个网址就可以看到我们今天的照片。那尤老师，如果你刚好想帮我拍照的你也可以帮我拍照，然后传上来。因为当讲师的一个缺点就是常常讲一讲，结果没有自己的照片，因为都是我自己拍的然后第一张是我3天，今天礼拜3、4天前去，这是哪里知道吗？答对的，等一下有一个小奖品，答对的送卡布。真假？真的卡布。这是来自一个我还蛮喜欢的国家，应该大家也猜得出来这是哪个国家？日本。太棒了，对。好，这是哪一个城市呢？提示，这个叫做哈卡塔。哈卡塔在哪里？它在九州。九州的哪里？它在九州的福冈那一带。有讲到一个关键的，刚才讲博多是哪位老师？好，老师，请问您是大名？吴老师。好，等一下那个姚老师帮我记一下，我会准备一个 couple 礼物给你。好，那这只是一个题外话了这是博多，它博多车站，博多车站。那我是我每几个月我就要去日本一次。我刚才说回日本也没错在今年我就去日本去了5次。对，那有时候就觉得没有去日本走走的时候觉得怪怪的。对，然后我今天早上又做了一个创举，
因为今天早上那个联航有特价，然后我老婆上班稍微闲一点，她就帮我买了明年5月的仙台机票，好便宜哦，3个人加我儿子，3个人只要8000块，来回。好，好，那这是我们今天的照片哦。如果你在我们活动之中有帮忙拍照的或者是你刚刚要拍照，可以上来分享。那回去后，如果你想要再看看照片的话，也可以到我们这个网址啊。那这个叫做 GG.GG， 它是一个很好用的缩网址的服务。那我不知道各位老师有没有用过？那我可以，我就简单的介绍一下哈。它的网址就是叫 GG.GG 啦。那虽然我今天的主题是讲后台管理嘛，但我觉得有一些很简便、很方便的服务，还是跟大家稍微可以分享一下哈。像我刚才一进来，那泡泡老师就很好心的要给我一点时间做准备哦。那还好，我都已经做完换卷的准备。我走进来只要不用30秒的时间，我走到这边打上我们今天的网址，我后面就出来了。这就是云端的厉害。好，那我再举一个例子，像之前我们学校有参加一些计划嘛，那计划可能要上台报告啊，每次到期末有期末成果报告，教育部就安排要上台报告。那我就会发现，其他的学校要报告之前，他们都干嘛？很紧张的拿着随身碟，赶快到前面的电脑，赶快存 PowerPoint 的存好，对不对？然后，但是我就是很好整以暇的，轮到我的是不是？我不用存随身碟，我就慢慢的走到讲台，打上刚才的 GG.GG 的这个网址。马上我的后面就出来了。哦，这就是一个云端最厉害的地方，完全所有的东西只要网络是顺畅的状况，我随时都可以抓到我要的资料。我都随时可以抓到我要的资料哈。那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服务哈，就是 GG.GG 嘛，它的网址就叫 GG.GG。那你只要把你要分享的那个档案或那个网址，把它丢到这边来。然后这有一个叫 Customize Link， 就是那个叫什么客制化连结，你就可以在这边做客制化。像我今天2016-12-14嘛，因为我已经做过了，我再做一遍，他会跟我说，这已经存在，不能再使用。所以你就可以想象哦，你只要先注册好你的网址，以后这个网址就代表我的东西。比如说像我之前有去一些学校，我分享那个 Carvo 这个服务嘛，那我就想先把 Carvo 的网址注册下来了，在 GG.GG 的网址注册下，我打 GG.GG Carvo， 对到我的简报，那这是我独一无二的，那所以这个说网址的服务也介绍给各位老师，如果你需要在你的课堂上或者是你的某些情况下你需要分享的话，你可以及时把你的这个网址注册下来。那随时要去分享，随时东西都是你的。好，那我有蛮多的一些 Google 的相关的一个简报啊，如果各位老师有需要的话，我都欢迎你可以去尽量拿去使用，没有关系。对，好，那我们继续往下。好，那我简单的自我介绍一下，我是那个勤高中的资讯组长哈。那这次算是真的有幸受邀到台中，其实我很喜欢台中，我最喜欢的就是台中。我本身是彰化人，然后也是南投人，然后我大学时代最喜欢来台中。好，这是题外话。好厉害。对，那因为我刚好对这个 Google 的东西还蛮有兴趣的嘛，所以在年初的时候我就有取得各种认证啊，包含那个专业教师啊 Level 1、Level 2，然后有去考这个系统管理师，然后也有去取得这个讲师。那各位老师，如果您对任何的认证有兴趣的话，我这边都有很多的一些相关的一些考题资讯或什么的，我乐意可以提供给各位。但是考到这个你要说有什么用？讲白了好像也没什么用啊，但是对自己的一个肯定啊。对起码人家想到讲师会想到我，但是你不是讲师，你可不可以分享 Google？ 当然也可以啊，对那这只是对自己的一个肯定然后了解一下到底里面在玩些什么。对，好，那我们今天的我这一场的主题呢，我是要讲后台的一个管理控制台的部分。